大家好，我是心念。我最近又开始追求时尚了，主要是我最近看中了一个包，还是一个国风的包，而且这个包呢，它就在我旁边的200多公里以外的范围里面。于是你猜我怎么着？据说我这个梦中草包就在浙江的小县城里面，刚好可以从繁忙的红男绿女的大城市去到一个安静的小地方。哎，那你为什么要做这个包呀？我就觉得它特别的好看，然后有点新中式的感觉，就奔着一个时尚来。这个时候这样挑起脸了，背上2根，那么这样子搞一下，这样，那么这个就是这个样。哎，对了，哎呦，很棒！天哪，马老师还有魔术。对，他出声了啊！主编是中国的非遗工艺，效果真的很漂亮，但是需要下很多功夫才能做出这么细腻的作品。马师傅传承给自己的女儿，他也传承给自己的儿子，为了这个艺术保留在世界上。这个包可算让我给找到了，这个技术也可算让我给尝试到了，德清这个县城也算让我给见识到了。反正我现在也搬到上海了，所以如果我以后也想来德清踏青啊、放松啊，也可以随时过来。如果你们看着觉得好玩的话，也可以随时过来。反正德清的春夏都挺好看的。拜拜。